你有没有想过，从远处看动物森友会的世界会是什么样的？几年前我在油管上看了一个动森自由视角的视频。这个博主呢，将游戏的相机解锁之后，发现整个世界其实是一个巨大的圆柱体。当时那个视频让我非常震撼从此呢，也一直以为动森的世界就是这么设计的。但是呢，随着这几年我逐渐接触了一些游戏开发的内容，发现之前自己对游戏的一些认知其实是完全错误的。毕竟在游戏世界里，眼见都不一定为实。这不，前几天我看到恶意不息的制作组分享了一个幕后视频，他们研发了一套曲线透视渲染技术，能让背景画面发生畸变，呈现出类似动森里的环形世界的效果。于是呢，我就发了个动态，而且还非常骄傲的特别备注了动森是把整个世界做成了圆柱体这件事。然后评论就说了，动森其实不是把整个地图做成了圆柱体，而应该是和恶意不息使用差不多的原理，都是用着色器实现的。当时我就想，不会吧，我明明看到了就是个圆柱体但随后我又去研究了一下，发现人家说的可能还真对，那个圆柱体的世界从头到尾就是个假象。那么动森里的圆柱形世界到底是怎么出现的呢？这里要涉及一点 3D 渲染的知识。我们在场景中放置一个立方体，这个立方体实际上是由很多个三角形和顶点组成的。GPU 呢会采集这些顶点的信息，计算出这些顶点应该在屏幕上的什么位置，之后才能在屏幕上绘制出图形。而中间的这个工序叫做顶点着色器。通过修改顶点着色器，我们可以改变这些顶点的信息，告诉 GPU 这些顶点其实在另外一个地方。比如我们可以让所有的顶点位置都向下偏移，那么这个立方体看起来就整体向下移动了。那如果我们让距离相机越远的顶点向下偏移的量越多，那么这个模型看起来就会向下弯曲。通过这样的方法，还可以做出各种各样的动画效果，比如海浪的起伏，或者UP组里这种鱼的摆动。而且这种变化效果的性能开销很小，因为虽然画面效果看起来很夸张，但实际上模型本身并没有发生任何变化，仍然是一个平板。我点击一下这个模型，大家可以看到它的实际位置其实是在这里，这就像调休一样，看起来是放假，但其实呢都是幻觉。那么考虑到任系主机一贯在性能上比较吃紧，那么动森使用这种方法可能性是最大的。明白了原理，这套系统也并不难复刻出来，只要让场景中所有的模型都向一个方向翻折，就可以形成一个类似圆柱体的世界。或者我们还可以让场景向其他方向弯曲，这样就成了地铁跑酷那样的场景。或者干脆把地图变成一个球形。这种视觉效果不仅看起来比较特殊，有时候真的对游戏设计是有帮助的。动森最开始运用这种视觉效果，就是为了让玩家在俯视角的情况下也能看到背景的天空，这样才能看到天上的气球等物体。而恶意不息中使用这种方法，让背景有了更多的层次，体现出更明显的高低差。而我之前一直也有一个困扰，我制作了一个像素风的地面材质，为了能让它表现出最好的质感呢，就需要让镜头稍稍俯视，但这样一来，看到的背景就被压缩了，天空也只能看到一点，所以我又得把镜头再抬高一点，露出一些天空，但怎么样都没法达到一个很完美的状态。那掌握了这个技巧之后，我就可以让一部分背景弯折下去。另外我还设计了一个参数，可以让镜头前一定距离内的区域不受影响，这样前景和背景就不用相互妥协了。但现在还有一个问题，动态光影是不会跟着模型发生偏移的，所以之后我也打算再研究一下怎么把这个功能更好的集成到游戏里去。不过我这个做法呢，实际上是构成了一个抛物线，要想像动森里一样做成一个完整的圆柱体，就需要再根据圆柱体的半径算出顶点的位置。有兴趣的小伙伴可以自己尝试一下。我把我做的这套东西呢做成一个材质功能，使用虚幻引擎的小伙伴只要创建一个材质参数集，再把功能连接到现有的材质上就可以了。需要工程文件的可以关注并私信我。如果你喜欢这期视频的话，也别忘了给我一个一键三连。我是石野，我们后会有期。